大家应该都有老朋友，也是无看人乡下变数嘅经验。从细年嘅起家，亲好嘅就是扫天奶。怎么讲我喜欢扫天奶呢？因为啲扫天奶嘅时节啦，唔做啲当明显呢，可能有老几条涌泉啦、垃圾啦，扫到安尼呛呛哩哩。扫呛了以后，你就会知道呀，心情特别好，特别有成就感。接下來，我來教學嘅機器本，也咪係在日常生活當中非常常用到嘅機器咯。就像咧，我拿東西本馬啥，一個乜嘅東西本兒嘅時節，就會用到本。吹掛布教本兒，一個任務教本兒，一個電路送本兒，都係一機器會用到嘅方式。客家本嘅華語的意思呢，就是給本，華語的呢意思就是給。洗碗交本兒做，洗碗交本兒做。華語的意思就是洗碗交給你做，洗碗交給你做。本，華語的意思是給。洗盤呢交本兒做，洗盤呢交本兒做。華語的意思呢是洗盤子交給你做，洗盤子交給你做。本，華語呢是給，變數做下交本兒做，變數做下交本兒做。華語的意思呢是打掃廚房交給你做，打掃廚房交給你做。嘅南西強按樣嚟講咯，變數做下交本兒做。變數做下交本兒做。一下已經學會嘅用版型使用本一隻機器。接下來，我哋來看喺日常生活當中，係讀到實際應用型嘅情形，按用版型來運用。剛好阿媽老阿娘已經當認真嘅，然後躺下變數到強強哩哩。嘅接下來，佢哋愛變數嘅地方係做下。喺變數做下嘅過程當中，佢哋要用來分工合作，要運用到一本嘅機器咯。我哋就來看一下段劇。